助力泵一响，不管是嗡嗡嗡嗡嗡还是有一个很明显的特点，就是随着给油的大小，声音在不断的大小变化。这个问题啊，我很有发言权，因为我换过4个助力泵。那为什么换了4个助力泵都没好呢？因为这东西啊，看似简单的一个嗡嗡嗡，其实它跟好几个东西有关系，就是咱们助力系统，一个是助力泵本身里面的轴承或者是里面的密封圈损坏了，会导致它本身损坏，引起嗡嗡响。然后一个呢，大家看啊，这上面咱们这个助力泵上面有2个接口，一个是我们高压油管的接口，接口上面这个上面是有密封圈的，然后一个进油管，这上面也是有密封圈的，这2个密封圈老化产生的异响比较多。据说以前的一些老师傅啊，修这个问题赚不少钱，因为只要偷偷的换一个密封圈就能把这个问题修好了。还有什么问题呢？还有这个高压油管本身老化了，管子不行了，也会嗡嗡响。接着呢，就是我们这个助力油脏了也会导致我们这个油在里面运行阻力大。最后还有一个问题啊，非常不起眼。什么不起眼呢？就是我们这个助力壶啊，助力油壶啊，这里面这样是看不见的，它在我们上下油管之间是有一个过滤网的。这个过滤网因为油越来越脏，把这个过滤网堵住了，那里面那个过滤网啊非常细密，堵住了之后啊，油的阻力就会变得很大，导致产生异响。既然引起异响的原因这么多，那我们作为普通的车主应该怎么排查呢？普通的车主应该跟我当年一样，是很迷茫很无助的。这个问题啊确实比较难搞。所以我总结了一下，首先咱们得看它漏不漏油。你们看我车上拆下来这个助力泵，一眼便知这个东西不好了，到处都是油渍啊，到处都是油渍。它有可能从哪些地方漏呢？2个接口，一个是进油管，一个是高压油管的接口，这2个地方密封圈老化就会漏油出来。还有一个助力泵本身，大家看啊，它这个零件接合的地方也会漏出来。我给你看一下，我这个换上去用了2年多的，其实这个地方这个接口处啊也会有点细微漏油了。大家看这个助力泵这个接缝处啊，接缝处都有这个灰尘堆积了，就是有轻微的油气出来。所以现在这个车呢又开始有轻微的响了。但是呢最近没空搞它。在年后啊可能会琢磨琢磨啊，把这个油给更换了。那有漏油的问题，肯定要把漏油的问题解决了。如果是助力泵本身漏油，就要不翻新，要么就更换。如果是这个接口漏油，换密封圈就行了，成本非常低，即使买原厂密封圈也要不了多贵，很好搞定。排查完我们助力泵本身漏油和密封圈问题啊，我们要在车子运行的时候，启动的时候打开盖子看一下里面的油是不是依然清亮，没有气泡。下面我启动给大家看一下，正常运行起来的时候，这里面不该有气泡，有气泡说明进空气了，进空气了助力泵就会嗡嗡嗡的异响。好，车子启动了，给大家看一下我这里面啊，大家看啊，油是清亮的一个状态啊，不会有气泡产生，这是正常的。排除了我们助力系统啊进空气的原因之后啊，我们要来看一下油脏不脏。油脏了，这里面的阻力运行阻力大，就会产生嗡嗡的声音啊。我们这个油呢，一般这样也看不出来，我只是试一试啊。这里面是有一层过滤网的，你用东西戳下去能感受到啊，一软软的过滤网，把这个油搞出来，这样是看不大出来脏不脏啊因为我这个油啊也才换了3年吧，3年左右。如果油脏了，我们就要对助力油进行更换。换助力油啊，我们要进行排空，一定要注意啊，得排空气，不排空气的话依然会响，而且对我们的助力泵损害比较大，它会干磨。还有一个呢，我们换油的时候啊，注意啊，最好把这个助力油壶给换了。助力油壶我之前讲了，它底部的位置啊，大概在这个位置，就是上下油管之间会有一层过滤网，那个过滤网非常细密，时间长了之后上面杂质堵住了会影响我们的这个油顺畅的流入到从这里吸到我们助力泵里面去，阻力大就会导致这个声音发出来嗡嗡的声音。如果以上问题都排除了那么还剩下什么呢？这个高压油管，就这个管子本身时间用长了之后也会导致产生这个嗡嗡的声音。具体里面什么结构我也不太清楚。要说呢，其实就一根管子，它也能产生这个故障，这个没法说，因为有车友碰到，就是这么个事情。我的高压油管也是换过的。我这个问题其实除了方向机没换，我这个助力系统全部换了，这些管子全是新的。如果你们跟我这倒霉蛋一样，把以上的东西都换过一遍了，仍然有嗡嗡响，怎么办呢？说不得就要去考虑方向机的问题了有些人的方向机确实坏了，或者是里面脏了堵了，也会产生这个问题。那个东西就有点贵了，咱们就不考虑了。大部分人一般搞不到方向机这个头上去。最后说一个问题，好多车友想让我试一下，什么东西呢？我拉近给大家看看就是说这个车这个助力油壶位置太低了，大家看到没？它这个油从底部抽上来，抽到这个助力泵，位置太低了，导致这个容易产生异响。有些人就研发了你看大家这里是有个支座的研究了一个抬高的支架，把这个位置
拉上来，抬高一点，大概抬到这个位置不影响我们关机盖啊，抬到这个位置，哎，这个问题就消失了。但是我没试过啊，有些人试过说是有效的。如果下次我的出现异响，我可能也会试试看。助力泵异响的问题啊，我是深受其害，确实想把我经历的东西总结出来告诉大家，但是呢，每一个车它出现的状况都不一样，确实啊，也实际上很难帮助到大家。希望我说的这些东西啊，对您有点启发。如果感觉对你有帮助，帮一笔点关注，点个赞，下期我们接着看，谢谢大家。